Hello everyone, my name is Momin Haroun and I'm from Jordan. Today is the minor heats, or Xiaoshu, in China's traditional 24 solar terms. Minor heat means it's too hot, but not the hottest. It's also the season of lotus blooming. 你好，嗨，你好。这里真的很漂亮。是的，我们这里马上7月18号要荷花节了，就是荷叶在还没打开之前，这个是可以用来做菜的，就这个，我们简短一点，就这个。接下来，那我们来做道我们叫凉拌荷叶。好，这个呢就是我们今天要做这道凉拌荷叶的主要材料，把水倒上。好，稍微加一点盐，倒一点油哈。下面水开了以后呢，我们要把这个嫩荷叶尖来吊水一下断生，海啊。把它切成小的，把它水捏出来。抖开以后，我们加盐。盐。对，加点盐，然后等一下你来加糖哈，糖再加一点，然后我们把它再揉捏，就把里面的涩味跟苦味再捏出来。蔓越莓。对，蔓越莓皮丁。长皮丁。沙拉酱。对，倒上去。我们来摆一个漂亮的盘，可以尝一下，真的特别好吃。好吃是吧？有点酸，也有点甜。有点酸，有点甜。是的。酸可能是我们这个陈皮丁，甜呢，因为我们蔓越莓，相融合了，然后呢，就是刚才你不是吃的那个生荷叶嘛，它那个苦涩味就没有了，对吧？现在一点都也没苦。就是我们这道菜像夏天吃特别好，因为它荷叶呢本身就有一个解毒、清凉的一个作用，降火。